大家好，这里是奇趣谈，我是小金。说到孤独，我们都知道世界上有条最孤独的公路，你听说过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吗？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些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吧。在希腊有一座坐落在400米高的岩石上的修道院，四周峰峦叠起，进入到修道院只能靠索道和绳梯，危险系数可以说超高了。不过近年来已修建石板阶梯。它曾经拥有历史宝藏、珍贵的手稿，然而这些珍贵的宝藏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被洗劫一空。什么？这个设计感满满的房子居然是工作室？小金看到只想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，好吗？这个几何体的工作室不要太美，四周环海，总共有6个工作间，每个都是独立的，底部由柱子固定，还可以移动到岛上的任何地方哦。热情的红色建筑，洁白的浪花和碧海蓝天，意大利的文艺与浪漫被玛利亚酒店完美地体现了出来。这个酒店位于意大利卡普里岛东侧的一块岩石上，由著名建筑师于1937年开始建造。酒店总共有6层，不过想登上酒店可没这么简单哦，只有步行穿过岛屿才能到达这座房子。在垂直的悬崖上建造一所房屋，放到现在都是一项复杂的工程，而这样的房子居然在700年前就建造好了，这就是圣科隆巴诺东宫了。要进入东宫可不容易，首先要穿过丛林茂密的峡谷，再爬上峡谷几乎垂直的陡峭台阶，才能去朝拜圣人。如果你的家在40米的巨石上，并且没有阶梯，只能顺着不好控制的绳梯攀岩，你会崩溃吗？这个巨石小屋就在美国佐治亚州，一位格鲁吉亚的和尚在这个高达40米的房屋内住了近20年。不过这个小教堂不允许女性登顶，真是让小金有点可惜了。小伙伴们，如果一年给你100万，不能带手机电脑，你愿意去这些最僻静的房子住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记得点赞和关注哦。我是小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